哈喽大家好，我是以峰 Chris， 今天要来吃位于东京新武新宿的阿芙里拉面的新红概念店。这间店呢在地下一楼，那这个店面其实有点难找。那简单来说呢，到新武新宿站之后走出来，走二号出口这个地方下去，右转就会看到这间店了。阿芙里拉面店他们最出名的就是他们的柚子盐拉面，而这间阿芙里拉面呢，它主打的是辣味的新红概念店。那我是身为爱吃的人，怎么可以错过这间店呢？这间阿芙里拉面的辣度一共有9个等级，从零丁目到八丁目。那我后来发现其实还有一个隐藏的等级，从五丁目开始之后呢，会逐步的加价。那蛮酷的地方就是它每个辣度都有一段话。那这里先跟大家提一下，阿芙里拉面这个名字是来自神奈川县的阿芙里山，所以从零丁目开始就是从门外开始，一丁目呢就是开始入山，一路从小辣到大辣，最辣的是八丁目。那八丁目呢上面写着建造顶端的石尊，那大概就是升天的意思吧。我这一次选的是五丁目的辣度，那上面写的是心头灭却二重龙，那等级大概就是在山腰。那我们第一次先试试看，我们先不要一次挑战最辣的等级。好，五丁目要加45日币，我点的拉面是柚子新红拉面，价格是982日币，加45之后呢就是1027日币，换算台币就是242元。选完辣度之后，你还可以选配菜，配菜有猪肉还有鸡肉，它是直接会加在面里面的。最后一页可以选择要加香菜啊，加柚子等等的配料风味。面体的话，你还可以选择换成山椒手打面或是蒟蒻面。好，点完餐之后进座位，那座位上有两个调味料可以使用，分别是生姜、苹果醋还有山椒辣油，不够辣的话你还可以自行添加。好，面送来的时候整个汤都是红的，那顶部有些洋葱丝还有一些辣椒粉，整体看起来是很辣的。阿芙里拉面很贴心的地方就是它还会给你纸做的围兜，那因为红色辣油沾到浅色的衣服上其实会很麻烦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试吃看看吧。台湾的那么大型，泰式的那个拉面的辣度上，但是它要住台湾，可能不会算小辣，算小辣。但这个味道很好，它有个淡淡的柚子香味。他吃完了，给大家看一下辣度感觉。它的肉大概4-5块，但是卤的比较久一点，所以小柴，但没有到很柴啦，还 OK， 然后卤的很入味。辣油汤，哦，我觉得汤应该喝不完。第一是太咸，然后第二是那个辣油一直喝的时候蛮不舒服的，再喝一口就好了。吃完了，这个汤如果不太建议把它喝完了，负担感也蛮大的。这里的中辣，但我自己体感觉得大概是小辣，还可以承受。那一碗是982日币，加税的话1080。前提是你要是会吃辣，如果你不太会吃的话，建议点1到3就好了。好，刚吃完阿芙里拉面的，然后我觉得蛮好吃的，大概7颗星。那喜欢吃辣的可以来体验看看，新宿西武可以来体验看看，喜欢吃辣的可以试试看。好。
你就叫他